来吧来吧来吧，我们的花西子的口红来了，来上链接，99块钱一支哦，然后我们就要买两支，会送大家花西子的唇膜。这个唇膜很好用，但是我不卖，为什么？因为它的包装做的我有一点点，哼。但是里面非常非常好用，但是说真的，里面非常好用。这个唇膜真的高体一级棒。对的，你知道我们当时，你知道当时我为了要不要播这个唇膜，纠结到死掉。但是后来说，我算算不播。又水又嫩。我还是要给花西子一点点打击，不能让它太膨胀。然后我们给大家看一下新款，你看我容易吗？我要给你们卖货，要给你们选品，我还要适时的打击一下他，给他一点甜头，要给他一点那种苦头。你说我容易吗？当个主播？那你卸妆水呢？卸妆水在这儿，在后面。卸妆水在那个 V N K 后面，好不好？谢谢大家的支持，喜欢佳琪请多关注。来，所有女生，第一支颜色，这支口红是他们家现在就是已经疫情期间他们家都没有怎么在购买东，你们都没有怎么购买东西，这次都没选什么亚三。亚三你没选宝石英红，你疯了吗？我选了一支更好看的，这没有，你选的里面没有正红色吧？有一支好看的要死嘞，这不是正红啊，没有这种。等一下，我有一支没有这种鲜艳的红色。不要讲话，这不是。Oh my gosh， 好看的要死掉嘞，这支。Trust me， 不要相信他，他不是口红一哥，他只是口红一哥的助理。来。所有女生，第一支颜色我一定要给你们推荐的颜色是什么？是116号色，它叫做同心秀。你看这两支颜色，小助理选的是这一支，我选的是这一支，这支颜色更加好看，它是那种好看到心里面去有灵魂的一支颜色。来，116号色同心秀，因为这里面颜色比较多，所以我帮大家把一些好看的颜色全部选出来了啊。116号色必须要给我买，好看到飞起，好看到起飞哦，不是飞起，起飞。快点试，来，我们第一支来了，第一支来了啊！我的气垫呢？当我每次拿出这个气垫来说，迪奥的老板应该要笑死吧？他应该再给你多定制几个。哦，不用啊，他只要换替换芯就可以了。对啊，对不起，他已经寄了20个替换芯给我了，就是要我一直用这个。那会不会有其他品牌也会做你的定制，然后说，哎，我也给你定了一个，你用我们家的吧。反正到现在只有迪奥会做这样的事情啊。那你还想收到哪一家的？反正也是没有看到阿玛尼做这样的事情吧。阿玛尼连续被 diss 三次。还有闪电有没有做这样的事情啊？还有资生堂。阿斯汀利，你做2+7我也可以接受。来，我们第一个，所有女生116号色，116号色。花西子的，哦，我还没有说花西子的雕花口红是什么东西。对啊，对啊，你怎么来。花西子的雕花口红什么东西，是一支你买回家都想把它供起来的艺术品。我拿一支颜色会比较明显的。来，所有女生，这就是中国做出来的第一支让全世界都震惊的雕花口红。你要再近一点点，扭进去一点。我要拿个深色，用这支颜色应该看得到一点点。扭进去一点，不要扭那么出来。来看一下雕花口红，它上面雕的就是，哇哦，美不美？美不美？就整个细致到爆炸，你知道他们家的破损率，他们家的破损率真的非常非常的高，所以他们家做这个口红的话，比如说他做10万支，可能有2万支是不能卖的，就重新做再打高铁的东西，好不好？116号色我来试了啊，这是我刚刚实拍的一张照片，就是可以看到吗？116已经下，这是我刚刚。前一秒钟拍的一张，哎，有点曝光好像，把它调一下。哎，它一点都不拔干。花西子的口红是孕妇可以用的，因为它是纯植物成分，好不好？特别特别好的植物成分哦，以花养妆，很美，拿到手上就是艺术品。哎，你们有没有国外的朋友啊？我跟你说，买这个送给国外的朋友，你国外朋友会震惊。而且我们今天有三个是限定啊，鼠年限定，它的花案是不一样的。一二三是那个鼠年定制的一个祥龙花纹。这支颜色不比刚刚你选那支颜色好看很多吗？这几几几啊？116，116就是凤凰那个花纹啊，它上面是盘了一只凤，然后好好看哦，这支颜色真的太美了。买它，这颜色真的超美。这个嘴巴就是诱惑，你就是红樱桃本人，你就是樱桃本桃。这颜色就涂出来，就是你就是人间小樱桃，没有，好不好？
那是勾人小樱桃，就是这支颜色超级美，美到就是会抓你的整个心的一支颜色，这支颜色超漂亮，给我买它，相信我 ，trust me， 买它，来116给我再加一万，我们再加一万支116号色。如果你买两支的话，哎，那个宋康，哦、跟他说活动，说活动，买两支的话是要分开买还是一起买？对，买两支分开买也可以啊。分开买两支的话，我们会送大家一个唇膏，他们家唇膜60块钱给的唇膜。你买三支的话，会用礼盒给你装。对，买三支的话呢，它会用礼盒包装。嗯，好漂亮，116。礼盒的话呢是这样子的一个礼盒，立体的。是的，116加好喽，116加好喽。他们后台会合并订单。对的，后台会帮你们合并订单，所以你们一支支买都可以，没任何问题的啊。116号色是这个花西子孔里面的必买色，超漂亮超漂亮，你看很显白，而且显得你整个人就是人间小樱桃的感觉，超级超级就是那种抓人扣人心的一支颜色，特别好看。三支的话呢就是这样，你会首先会收到三支口红、哎、一个唇膜还有一个礼盒。哎，你们看过那个电影吗？就是很火的一个韩剧， IU 演的那个什么，你说名字？德鲁纳酒店， IU 在里面的很多的角色是这个颜色。你说 IU 吴君一秒，所以我就问他呀、啊、我就不问别人，问他这支颜色就是那个 IU 在德鲁纳酒店里面涂的那种感觉的颜色，就是他穿那种黑色衣服的时候，那种柔就是丝绒裙子的时候涂那种大红色，特别特别的正，就是那种红但是会有一点点像血浆一样的感觉。德鲁纳酒店那个他嘴巴里面的造型就撑得超美超美超美的，好不好？谢谢大家的支持，喜欢佳琪请多多关注我们的直播间。来，我们下一个颜色，这是一支比较偏红调的颜色，下一支我给大家推荐一支比较偏豆沙调和比较那种柔温柔然后好驾驭的颜色啊。这个当礼物送给朋友真的会非常非常有心意，而且买三十多少钱？99.13啊，297块钱，300块钱不到。这个礼物真的，一支大牌口红的钱，你可以送你朋友一套礼盒。对，最近如果你有朋友过生日啊，或者干嘛，我觉得这个真的很好哎。来，我们下一支，我从我五支里面给你们选的啊。来，下一支颜色，礼盒是买三支送，然后还会买三支送礼盒，再加一个唇膜啊。我想要给你们先试那个豆沙色。买三支送礼盒，再加一个他们家正装的唇膜。好，就是这一支。如果你们买了三支的话，它的口红不会装在盒子里面一起寄给你们的，因为口红做了单独的防护。是的啊，分开你们可以自己装。对的，来下一支408号色，鼠年限定款红釉豆沙色，这支豆沙好好看。买一支送吗？不送，买一支就是买一支。粉底液等一下会有我们的虫草粉底液限量款，在哪里？限量款。在这里会有 Bobbi Brown 的虫草粉底液，然后干皮可以来买粉底液了。唇膜只送不卖啊。礼盒里面是什么？礼盒里面就是礼盒，这就是一个盒子啊，它没有什么东西的，就是会给你用礼盒包装，然后你可以把你买的口红的话呢放在里面当礼物送给别人。这是你买的三支口红，你可以自己拆出来。美们看一下红釉豆沙，它会偏一点点的灰灰的那种豆沙，很好看。这一支红釉豆沙，我的妈呀，天哪，你就是人间少女杀手，我的天哪，就这几个颜色很漂亮，就是日常生活中都可以用。而且你会觉得很多的女明星她们会画这种颜色去参加那种比如说真人秀啊或者干嘛，就不会涂那种很大红大艳的颜色，是涂这种裸色。对，这支裸色很好看，这是408，这颜色超美。裸豆沙，对的，裸豆沙。116号色还可以再加吗？青青还可以加，可以啦。我们把116号色再加一点给大家。这支颜色是408号色，它叫做紫七秀。分开拍会送的，大家口红一支一支拍。对的，他们会帮你们合并订单啊。这支好看吗？408号色，而且他们家都是滋润，所以你完全不用担心它涂嘴巴会干。好吧，一点都不干，这个颜色很温柔，就是日常生活中你一定可以用到它。少女杀手这支颜色是，哎，庆庆，我问你，如果你的闺蜜送一套这个给你，不开心吗？开心啊！庆庆说，我收到不要钱的，我多开心。这会跳起来吧？有女生收到这个礼盒，来，我们下面一个哦。而且这一套礼盒只要300块钱一支，庆庆408给我再加5000支，一支大牌口红的钱都不要。我们408再加5000支给大家，来下一个。408加货，下一个我要给大家推荐到的颜色是口红，不用备注，
拍一下就会送，分开拍，拍一支、两支、三支都会啊，都可以。下面哦，我要给大家推荐的颜色是这一支，等我一下啊。而且还会拍三次，还会送一个这个，他们家正装唇釉给你啊，唇膜给你。122号色叫做酱仙秀。你们看一下他们家的唇膜，这是毒酱吗？122是酱仙秀吗？这个唇膜69块钱一个，都已经卖了，月销卖了15000，它总销量应该卖了应该有十几万个了，别人都是正价买的，我们买两支三支就送啊。现在116是它剩余的所有库存，没有了就没有。116加不了货了，就所有的库存了啊。对，408又下架了，一支没有。帮我再加408。好。对不起，一只就是一只，没有东西送。不用备注，口红券的话呢，在详情页点一下左下角，然后往下拉10号链接。嗯，这一只是棕红色，因为我最近很少推荐棕红色，棕红色比较的适合于秋冬天用，但这只棕红色没有那么的深，它会比较偏橘调的一只棕红色，它叫做122号色，红棕焦糖的颜色，它会比较的偏亮一点点，给你们来看一下这只颜色。这就是122号色，它是一点点的棕红调，所以这支颜色很好搭，也在你春夏天的时候开春的时候用起来会非常好看，它不会说是那种秋冬天那种棕红色，它是焦糖红棕，好不好？122来帮我再加5000支，122我们再加5000支哦，喜欢加喜请多多关注我们的直播间。来看这支122号色，好看对不对？求补122，谢谢大家的支持。 我真的选颜色很会选啊，这支比刚刚那支好看，怎么办？是不是这支好？这只很好看哦，122，我喜欢这一只多一点。这只很好搭，而且就穿所有的衣服都不会过时的一只颜色，然后你春夏秋冬涂都没有任何关系的，好吗？122号色，黄皮很适合。如果不适合黄皮的颜色的话，我都会跟你们说出来的，好不好？我都会说出来的啊！谢谢大家的支持，喜欢佳琪请多多关注我们的直播间。408加了5000支，还有500支，116最后的1550支，就116号色全部都下架了。来，我们下一支颜色，三支的话呢是到手价299，大家分开一支一支拍啊，不是的，359，你要分开拍，一支一支拍。我们会帮你们合并订单的哦。对，再跟大家详细的说一下活动啊，买一支领30的券，到手99，没有东西送。买两支的话呢是领也是30的券，拍两次分开拍，是的，送一个正装的唇膜，价值69。买三支的话呢也是分3笔订单送一个唇膜，然后还会给大家用到一个定制的礼盒包装，然后就是这样的一个活动，礼盒是一个包装盒，没有东西的，好吗？好的，好不好？谢谢大家的支持哦，请大家可以多多关注我们的直播间。来，我们下一个颜色，119号色，香妃秀，是一支很漂亮的番茄橘红色，如果大家还没有番茄色的女生可以买这支颜色。好，喜欢温柔色选哪个？康康的408，不用备注，包装是浪费。嗯，这个就是礼盒，就是你可以有特殊需求嘛，就送人啊。如果你是自用的话呢，当然没有太必要，但如果是当礼物送给别人，包装还是非常有心意的一个种代表啊，不能说是浪费。孕妇可以用吗？这支口红其实孕妇可以用的，对，就少用一点啊，不要天天用，吃饭的时候把它擦掉。口红要领券，两支分开拍，每支99。花西子的口红就除了嘴巴上完全没有存在感，很舒服，买两支减60，而且很润。但是你要分开拍啊，不能一笔订单拍，一支一支拍，系统会合并订单，判断你是买了一支还是两支还是三支，然后分别的对应给到你相应的礼物。对的，来看一下119号色，香妃秀番茄调的颜色，这就是番茄红，也是比较显年轻显活力的颜色。这支颜色就是夏天的时候用的话比较显活力。119号色香妃秀，好不好？这支颜色我比较推荐。哎，我推荐颜色在右手边这四支一排，408、112、110、119，来这支颜色119号送，
比较偏那种番茄调的颜色，很好看，看到了没有？就是黄皮肌肤也比较好驾驭这支颜色。119号是下架了，来我们加货。最后一支我推荐的花西子莲，其实我有点纠结推荐这支颜色，有一点点小纠结，但是这支颜色很好看，对，高级，但是有点小纠结，就感觉嗯，好像不太适合于现在这个季节去使用，但是它还是高级，好美，真的美。这是叫什么牛血色吗？皮鞋色。你又在给别人乱起名字，就是真的那种复古皮鞋的颜色，这是今天一个不叫牛，这叫猪肝色。那就这颜色跟你嘴巴颜色很像哎，放屁！这就跟嘴巴颜色特别像，这颜色我有点纠结，还有点像那种栗子，你觉得吗？糖炒栗子那种栗子，板栗。板栗是棕色，没有红吧？这颜色很好看，但是我有点纠结，要不要给大家推荐？这颜色很漂亮，很洋气，很时尚。你们想要我试一下这颜色吗？这是我是选的五支里面的，还有一只、就是、一支，它就是124，它就栗子色那种感觉，红棕栗子。这颜色就很高级，特别高级。你要给它起一个叫港风皮鞋。港风皮鞋，对，就是那种就港风复古皮鞋的颜色。又港风又皮鞋。对，就皮鞋。对啊，你看，哎，这个女生把那个皮鞋打出来，就是这种颜色，就是那种妈妈以前穿那种港风皮鞋那种颜色。是，来我们试一下124啊。他们家口红很好卸，轻轻一卸就卸掉了，就不会把你的嘴巴染色。男生的产品有吗？有五诺，今天晚上还有内裤。买两只送唇釉吗？对的。来，我们下一个，这个是124号色。他们说是卡地亚的颜色。卡地亚的颜色？就卡地亚包装啊。啊，有一点点像，但是没有那么的，啊、没那么的红棕。不是唇釉，刚刚说口误了一下，买两只送唇膜，不是唇釉啊，对不起，送唇膜。唇膜会有小配套的小勺子的啊，但我们这边暂时没找到那个小勺子，它是配套的，礼盒是买三支才能送的，买三支的话呢送唇膜再加礼盒。藕粉没有了，这颜色不能买。你刚刚不是说好看吗？很好看，但是就是化欧美妆女生用，这不是所有女生都可以用的颜色。星星可以用吗？星星可以用，星星也不化欧美妆，但是我是酷，还是走野路子的人呢、啊？哎，你昨天说 Never 是野人，就是那种野女生，就是野，就是天天很野那种野女生，就天天蹦野迪那一种，就是草莓节、音乐节那种看那种蹦野迪那种女生，一定要买这件颜色。这件颜色很适合蹦野迪，真的，就天天就这样摇头的。我跟你们看亲戚。对啊，就是这种野路子的人一定要买啊。跟波跟着跟着了都好了。笑死我了，他真的是个野女生。嗯。这件就是很野那种人一定要用。你看这件色很美，它非常非常高级，很好看。但是不是那种所有女生，就是如果你是一个穿着很知性，然后天天穿那种 one piece 的那种套装去上班的 lady face 的话，嗯，就是那 office lady 的话，嗯，我跟你说完蛋了，你老板会说，哎，你今天怎么了？就这颜色，你疯了吗？未免太高级了吧？对，贵公司已经容不下你了。对，就是就请你另谋高就。这个颜色是野路子，就是人美野路子的女生去涂它，它真的好美，这件颜色好大牌，嗯，非常的 international。怎么办？就为了一支口红要让自己转型吗？就是这支颜色真的超级 international， 感觉像巧克力在嘴巴上融化，它就是巧克力在嘴巴上融化的颜色，好美呀，好好看哦，这支颜色，而且很就是很 A 的一支颜色，就大家现在用 A 来形容女生嘛，哦，就很 A 的颜色，很 A， 这个很 A， 超 A 124，这是124号色，买它，请你涂一下，请你涂了 A 到不行，这个很 A， 来，请你涂，野到不行，野女孩。哎，你涂完了，你要像我妹一样，就从后面就这样走出来哦。我以为你要像你妹一样，那个发这个，那我真的会吓死。那也可以发一下吧。口红不用备注，都会有赠品，买两支才有赠品啊。对的，买两支会有赠品啊。亲，给你们试一下，亲，给你们试一下这件颜色124。口红在链接的10号，没有链接要退出重进。
哎，其实你真的可以烫个大卷，就是那种大波浪。现在头发很长，我要取掉了，再不取我就要秃顶了。所以现在取掉了，这有多长？就还是很短的呢，就这么短一点。别别，去烫他大波浪。你就真的是野性十足。为什么要剪短发？剪了又要接，接了又要取，取了还是很短，取了又要重新接。这是给那个国家增加那个什么 GPI 什么的，就是没事乱花钱。说我做好了吗 ？GDP 啊，可以啊，可以啊，给他们看，近点。哈哈哈哈，是不是就是真的非常非常就酷酷的那种女生的颜色，就很酷很酷的颜色，好不好？嗯，就是你皮肤比较偏黄，然后就是画很漂亮的欧美妆女生，或者画很精致的欧美妆女生，用这支颜就很好看。好了，还有颜色吗？没有了。哎呀，蹭到你的手上了。没有了，这就是我推荐给大家花西子，我觉得最近比较值得买的五支的颜色，而且适合现在季节去用的五支的颜色给大家啊。来，再说一下颜色，我来刷一下颜色给他们看吧。再说一下活动吧，好不好？买一支的话呢，领30的券，到时候99；买两支的话呢，分开拍，分开两个订单啊。领一张券拍一支，领一张券拍一支，然后系统会自动送你一支他们家正装69的唇釉。然后如果你买三支的话呢，也是一样，分三笔订单，每支99，到手价297块钱，没错，一支大牌口红都不到的价钱，可以拿到送一个唇釉，还会给你用到这样子一个定制礼盒包装，可以送给你的好朋友啊、好闺蜜啊，啊，然后口红会给你放在这边。是的，好，来，我们刷下颜色哦，这里。给大家试一下，第一支必买色116号色，嗯，我推荐刚刚的五支颜色，第一支这支颜色真的太美了，唇膜德露娜啊，唇膜我又说唇釉去了，对不起对不起，呸，唇膜，我跟你说这支颜色真的是 IU 在德露娜酒店涂的那种颜色，就血红血红的颜色，就是女巫，就巫女的颜色，不是巫女就女巫，巫女，女巫和巫女都一样都一样，就是巫女，对啊，巫啊，巫女一样，不是那个巫，不是三点水的，是那个。一样的，一样的，一样的，一样的。OK 啊，来第二支颜色，408号色，嗯，很温柔，红釉豆沙，礼盒限量吗？他现在没有跟我说。来，把那个笔给我一下喽。可能是买三支的人还很少。第一支颜色116，唇膜会有小勺子吗？帮我再确认一下。有有有，我记得应该是有的，它是小勺子是跟唇膜是配套的，是的，会有小勺子给你的。好，来第一支116，第二支408，第三支122号色，在哪去了？这里吧，这里有吗？121，122，很漂亮的焦糖红棕。四支呢？四支的话就没有什么了。下一支119号色，四支也是送这些。如果买五支的话，那个应该会多。哎，你们先买两支用用看好不好？不要买这么多。119在那边。119没有。来，我的119嘞？是不是在这边？这，手转回来的。拍三支用3次券啊，买几支送唇膜，买两支就可以送唇膜。然后下面一支124。知音秀，给大家晕开看一下它的颜色。这支口红涂的时候轻一点，因为它里面都是精华啊，所以它比较的软，而且比较润薄，所以轻轻涂一下就行了，是这样子的一个效果。康康帮我，哦，这里不用帮我拿，涂个唇膏，可以看到吗？薄涂的话，眼影盘明天晚上给大家那个就做开箱啊，然后3月5号开始售卖。这边是薄涂厚涂的一个效果，嗯，看一下 ，OK， 你们还要纪梵希的 N37 啊？给我一张卸妆巾，你们纪梵希 N37还没有买完呢、啊。花椅子走了，花椅子再见喽。